舌头往前平伸到最长，维持10秒钟，注意舌头不可以垂下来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。舌头先往前伸到最长后，再快速用力缩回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。舌头顶住脸颊内侧10秒钟，尽量顶在脸颊中间的位置。再来换另一边脸颊做同样的练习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很大声的弹舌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练习，舌尖先顶在上门牙后方，再顺着上颚往喉咙的方向舔到最里面，停住10秒钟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。深吸一口气后，嘴巴张大，发一个长长的啊。再来是3个短促的啊啊啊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。脸颊用力鼓起来10秒钟。再来，脸颊用力紧缩进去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嘴唇嘟起来。嘟的尖尖高高的，维持10秒。连续说一呜一呜，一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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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嘴巴张到最大，维持10秒钟。好，我们进行下一个动作，下巴左右连续移动，移动的范围越远越好。